很想喝第3口，但我怕我一直喝下去，我就先把这杯喝完，我都还没跟你们介绍它。层次分明，但又扎实松软，太好吃了。现在就要吃给大家看，让大家会后悔来台湾没有来吃到这个三明治。我绝对不是为了再多吃一口，太好吃了。我晚点再跟你们分享口感。太好吃了吧！以后吃不到怎么办？小资女孩，yummy yummy。Hello， 大家好，我是韩芳。今天呢，我要带大家去一间我1年前曾经去过，然后我非常着迷的一间老宅咖啡厅，并不是说它特别的古老或者什么，而是它是在一个老宅在民宅之中打造的咖啡厅，但是它却用非常宽敞的空间，再加上满满的独特的咖啡香气。捷运站大概走7到8分钟就可以到那个目的地。其实我第一次来的时候有点偷懒，所以是坐计程车过来的。不过这次走一走，就发现路边的风景真的蛮特别，有很多小店都是就是蛮有文艺气息的。走到了网友们所说，它的招牌相当的不明显。1楼这边就是他的工作室空间，那等一下就要去2楼开箱他们的食物啦。一间咖啡厅除了空间舒服之外，最重要的当然还是咖啡到底好不好喝，餐点到底好不好吃，这才是小资女孩们最关心的吧。其实通常大家来到这种有烘豆工作室的咖啡厅，应该会想说要点手冲，但我就反其道而行，也是其实我自己特别喜欢喝的咖啡种类就是拿铁，而且我觉得拿铁很像就是菲力牛排或什么那种基本菜色，然后可以检验一个咖啡到底好不好喝。第1口蛮顺口了，再来试试看第2口。我现在很想喝第3口，但我怕我一直喝下去，我就先把这杯喝完，我都还没跟你们介绍它。知道就好。意外的顺口，因为他一开始是跟我说，他们家的豆子在做意式咖啡可以选择浅焙豆或是中焙豆，然后就是浅焙是比较酸的单品豆。那中焙呢，就是他们的配方豆，他们选用了6种豆子去烘制，会比较带着一点可可啊，或是那种坚果的香气，跟牛奶的比例这样结合起来，真的是完美搭配。他们就是 soul mate。有些人会怕那种咖啡会带一点苦味或涩味，它真的是完全没有。你不觉得这个很可爱吗？这个呢叫做小圆面包，它就是一点就是一组的，一大堆部落客推荐必吃，因为它 CP 值超高，以咖啡厅来说，当然是蛮平价的价格，一组才80元。一开始咬下去真的让我蛮惊讶，因为我原本想说它上面烤的焦焦脆脆的是酥的，因为它真的长得有点像台湾的那种胡椒饼，很圆很可爱。但我咬下去发现是松软扎实，但咬下去之后呢，地瓜泥的香气就会跟面包的麦香融合在一起，变得非常的顺口。奶油 cheese， 身为一个cheese控，我真的超级期待的。就我真的很想直接一次把它吃光，然后我的摄影师就会杀掉我，然后他拍一张特写，他立刻摇了头。跟地瓜泥的口感真的是完全不一样，因为地瓜泥它其实比较像是它很纯粹的原味，然后地瓜磨成泥还可以吃到它那种酥酥的那种绵绵的口感。但是这个 cream cheese 它当然是就是 cheese 那种滑顺，而且 cream cheese 它的特性就是奶油的那个滑顺，会让它整个 cheese 有点像是更柔软，然后很像你在涂奶油在面包上面的感觉，但是它其实又是 cheese， 所以它是有粘稠性的，融化在嘴巴里的时候，你就会感觉到有那种超幸福的口感。然后它一开始先入口是微微的甜跟 cheese 会有的咸味，但是因为它是 cream cheese， 它没有做的那么咸，所以你在吃这个 cheese 的时候，你不会像一般吃鲜奶油啊，或是吃那种重口味的 cheese 的时候，会觉得吃太多会太腻。它这个味道比例调得刚刚好，再加上最重要就是搭配他们家这个面包，层次分明但又扎实松软，太好吃了。这个就是贝克小软发，这是他们家算是他们的经典的三明治菜色，有这个蜂蜜火腿，然后除了有苹果薄片之外呢，最后这个是那个 cheese。
那面包体呢，他们使用这种软发，一样是他们自己家手工制作的。现在就要吃给大家看，让大家会后悔来台湾没有来吃到这个三明治。我真的要太感谢小资女孩，可以再让我来回味前面那个小面包，它是比较扎实、比较硬，然后但是咬下去松松的口感。它这个口感是一开始咬下去，你会觉得，是不是有点咬不断，有点绵、有点连的那种面包质感？特别的地方是那个软软的这个面包体呢，中间夹了非常丰富、非常厚的那个食材。它有2层的火腿跟2片苹果嘛，再加上那个 cheese。一开始第一口入口的时候，你会先吃到这浓浓的苹果的清甜味道，提味的作用。再来开始咀嚼之后，蜂蜜火腿的咸香就出来了。整体搭配是非常清爽，而且它跟面包体的比例真的是刚刚好。三明治吃到一半最讨厌就是吃完之后还剩一堆面包，这个会刚刚好。它就是让你可以大概3口或4口可以吃完，一份只有2个啊。大家一开始点可能会想说会不会很担心就是不好分，我是觉得大家还是会不好分，因为可能会一个人就想吞掉2。当然太好吃了，我觉得我等下可能会把这个给吞掉。我本来想分给摄影师，可能不会分它了。好，先不能咬下去了，我还要吃甜点。限量甜点，这个呢是抹茶草莓戚风。我自己真的觉得它真的超可爱的，忍不住让我一直旋转它。就其实可能这边会被剪掉啊，映射很多漂亮的画面，但我还是要旋转它。够了，我头晕。除了他们原本都会有的固定菜单之外，他们每一季都会大概更新一下他们甜点的内容，然后通常都还会推出季节限定。这个限量蛋糕啊，真的要多限量，就是你一定要先跟他们电话或是私讯预购才行。Oh my god， 它里面是有抹茶的。Oh my god！ 你们有看到吗？这真的是超级惊喜耶！我原本预期的可能就是外面有时候我之前有网购过戚风蛋糕，它真的就是送来一整块扎扎实实的戚风海绵蛋糕，但它其实是很精细，它里面还有做夹层，中间其实是有做成2层，然后是也有夹抹茶鲜奶油跟草莓的，太好吃了！我晚点再跟你们分享口感。我一定要先吃到一个有草莓的地方，我绝对不是为了再多吃一口，我真的是要吃到有草莓的地方才可以跟你们很真心的介绍草莓戚风蛋糕是什么。我不相信，它的草莓好香哦！好，我要忍住，我要来介绍了。它厉害的地方是我第一口很浓郁的那个抹茶香气，保留了它整个茶本身的那种香味之外，它没有处理的很苦很涩，但是也不会过甜。所以你会觉得它吃起来是有茶香的浓郁度，不会让你觉得很负担的。而且我其实自己本身吃蛋糕的时候是会很担心一件事，就是超怕蛋糕很干。但是我自己呢又很矛盾的，很讨厌鲜奶油很多，就是我很讨厌那种太油腻的鲜奶油。但他们家的鲜奶油超清透。上面那一层雪白的原味鲜奶油跟中间夹层的那个鲜奶油，其实你真的可以吃得出层次的差别。所以说你整个入口的时候是真的非常的享受，你真的会是马上想要一口接着一口吃，不会觉得说有太干或者太腻任何问题，也不会觉得需要喝一杯饮料。我觉得这个不用搭任何饮料，你还是可以直接嗑完一整个的。我刚刚说错了，真的不是2到3个人分，这个1个人就可以吃完。我吃到草莓的时候，我就忍不住打住，因为我真的很怕我快速把全部的草莓嗑完。它的草莓真的是香到，它光是中间夹层那个切片，我吃到的时候，它的酸甜香味跟刚刚我说的那种有如女朋友身上的那种浓郁的甜香气，真的是直接涌在嘴巴里。我觉得你就想象大概就是你的女朋友喷了那个香水，然后扑到你怀里抱你的第一秒，就是你会先真的是香味先到，然后才有那个口感。就是才会有那个感受。好了，我要讲一个比较八股的形容词，就是它真的就是恋爱的味道。如果谈恋爱都可以跟吃甜点一样轻松就好了，太享受了。我第一次来吃过之后就觉得很想要推荐给大家，就是它的空间让你整个人会觉得很放松，然后会觉得可以待在这边一整天都不会腻。
这真的是咖啡厅的必要元素，就是你必须要又可以享受它的食物之外呢，然后又可以在这边轻松惬意的，算是放下自己心灵的戒备，然后可以在这边慢下步调，然后找到自己真实的生活。我觉得这就是来到这边最重要，然后我也希望可以介绍给大家。